废话，给我拿瓶水。这么多年哥们儿，我真的是拿你一点招没有没有。哎呀，你说给你拿，来吧，拿瓶水。暖瓶啊！哎，你趁热喝，要不一会儿凉了。三伏天你让我喝热水，吵吵啥呀？你家里面没有那个就是家长群吗？一种发那些什么什么生活小妙招，那里面不都说了吗？三伏天喝热水治病。不喝，谁发谁喝，让我渴死吧！这，哎呀！你怎么又来了呢？你还有完没完？你挺大个人，王小强，你起来，你别闹了啊！我跟你说，大鸡猪，还有那个刀浪，知了，扁担沟都爬队，往里爬呢啊！怎么回事？你有？起来，别闹了，行不行？哎，哎呀，你那还笑？哎呀，笑出来呢！哎呀，刺挠！哎，那个。你说你这么大的人你有意思吗？你说小脸儿，你真够意思，刚才我看着你着急了。哎呀，你是不是吓坏了？你能不能上那边见去？你能不能你起来吧，你别闹了行不行？我跟你说啊，那水咱一瓶不能动，一定给咱们那些检修师傅咱们留着行不行？要喝咱就喝那热水，完一会儿就凉了行吧？行啊。哎啊，那个小脸儿啊，我感觉我迷糊了呢，怎么的了？心跳加快了呢？哎，别闹了！我跟你说，你就刚才在那站着一动没动，你知道吧？有点不舒服，你上岗亭歇会儿，快去调整一下啊！这怎么还跳上了呢？这会儿啊，这什么步伐啊？这是啊？这啥意？哎呦我的妈，有意思吗？刚三回了都。我跟你说王谦啊，我跟你说地表温度更高，你来你就在这晒吧，一会儿我给你烙糊了。于小脸，你干什么？跳。哎，我来聊。哎呀妈，这有个煤盖的井，我怎么没看着啊？是你是不是？多亏你了。哎，工人师傅们呢？工人师傅在东门呢。哎，正好给他们买的冰棍你先来一根。我不吃啊，这个冰棍赶紧留给那些检修师傅们。哎，好不好？快走快走，别耽误啊。哎，那地下那坨肉是不王小倩？没错，这正是一堆欠肉。躺地下干啥呀？啊，他那人家刚才帮我看井盖站累了，说地上热，顺便唠唠腰。他有腰吗？哎。小米粒儿，我跟你说是这么回事儿，前面啊都是演的，你知道吧？演了两次了，哎，装在这装。我估计听说你来啊，那更完了，更起不来了。能吗？啊？哎呀，你说说，小倩儿啊，大鸡猪什么玩意儿就往里钻了，别闹了，嘿。这啥装的挺像，你看，哎，这回装的像，你看眼睛还翻白眼了，你看，看，看，看。哎呀，嘴上道具还冒沫子了，怎么？哎，别闹了，我看他不像装的，真中暑了，这是。啊！赶紧把伞给他撑开，快快快快！来，哎呀，慢点慢点。干啥呢？不行，把他放倒，不行。哎哎哎哎！降温。真假的，王小倩啊，差不多得了啊，起来吧。不行，来。不，你把冰棍放那儿干啥呀？一会儿维修工人吃。降温？你维修工人吃，那不孜然味儿的了吗？不行不行不行。不行不行，小倩儿，你差不多得了啊！你是不是等着，咋的啊？是不是等小米粒儿给你人工，不是按那个什么那个这个玩意儿呢？是不是？啊？是不是按你人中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准备给你人工呼吸，你才满意啊？啊？再不行，我真得做人工呼吸了。不行，我上道了啊！啊！哎我操！哎呀！啊！醒了啊！啊！完犊子！以后你别叫王小倩，你就叫王犊子。完犊子！不是，小美丽儿，嗯，我怎么在你家呢？你家怎么露天了呢？
哎呀，那哪是我家呀？我怎么在你怀里呢？大戏精，你就是个大戏精。